排骨冷水下锅，料酒、姜、葱，大火煮开，清洗干净。锅内放一勺油，六粒冰糖，枣红色下排骨，加姜葱、八角、生抽、黄豆、大酱，往死里炒，加忘情水、鹌鹑蛋、盐、鸡精、冰糖、老抽上色，扣盖炖40分钟。家常美食每天更新，学会了给家里人做一下，谢谢。我听你们讲也好，好不好吃啊？喜欢我的点亮小星星。